我叫承诺。结婚第6年，都说婚姻有7年之痒，我还没熬到痒，就先被每年1度的年关折磨得筋疲力尽。这年关特指我婆婆主持的，一年比一年声势浩大的家庭年夜饭。我老公徐阳是个软件工程师，代码写得溜，人情世故上却像台没装系统的老电脑，尤其在他妈面前，基本处于死机状态。我婆婆退休前是厂里的小组长，最擅长的就是统筹安排和我说了算。她把管工人的那套完美移植到了家庭管理上，而我和徐阳就是她手下那2个必须绝对服从的兵。矛盾焦点永远是过年。我是本地人，父母就住在城东，徐阳老家在临市，开车2小时。结婚时说好2家轮流过除夕，公平合理。可婆婆不干，她的理论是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除夕当然要在婆家过，回娘家那是初2以后的事。为这个，结婚第1年就大吵一架，最后妥协成除夕中午在我娘家吃早年夜饭，下午赶回自己家，婆婆从老家过来，一起吃正式年夜饭，守岁。年初1再回徐阳老家拜年。累是累了点，好歹面上过得去，但婆婆要的远不止过得去，她要的是场面，是气派，是向所有亲戚宣告我儿子在省城立足了，我这个当妈的在儿子家说话好使。于是每年除夕那顿自家年夜饭就成了她的秀场，宾客名单逐年加长，从最初的自家3、5口人，到带上徐阳的姑姑舅舅，再到各种八竿子打不着的远房亲戚，他老同事老朋友美其名曰人多热闹，让亲戚们看看你们的新家，热闹是他们的，劳累是我的。从采买、洗切、煎炒烹炸，到饭后如山般的碗碟，满屋狼藉的打扫，主力军是我，徐阳是块背景板，婆婆是总指挥。每次忙完，我腰酸背痛，像被拆开重装了一遍。徐阳只会说辛苦老婆了，妈也是高兴，高兴，用我的累死累活换她的面子高兴。去年婆婆不打招呼，带来了10个人，我忍着气忙到半夜。事后我郑重警告徐阳，这是最后一次，明年要么就我们自家人简单吃，要么谁请的人谁负责，我概不伺候。徐阳当时指天誓日，放心，明年一定清静。我跟妈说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尤其在他妈面前，他的承诺比窗台上的积雪化得还快。今年腊月25，我刚结束一个跨国项目的连轴转，带着一身疲惫和对长假唯一的期盼，好好睡几天，清静吃顿饭回到家，一开门就见婆婆端坐客厅沙发，面前摊着个红色笔记本，徐阳在一旁陪着笑，脸色讪讪。我心里咯噔一沉，不祥的预感瞬间攫住我。诺诺回来了，正好。婆婆抬头，脸上是那种混合着得意、兴奋和不容置疑的神情，朝我招手：“快来，妈把今年年夜饭的名单定了，你看看还有没有要添的。”名单，我走过去，目光扫过那笔记本，上面密密麻麻列着人名，后面还标注着一家3口，祖孙4人。我快速扫了一眼，心算了一下，手脚开始发凉。妈，这是多少人？我听见自己的声音有点飘。不多不多。婆婆大手一挥，语气豪迈：“咱们自家，你大舅、2姨、3叔、4姑婆、5表舅，还有我以前厂里几个老姐妹。听说咱家房子敞亮，早就想来看看。再加上孩子们，我算过了，摆8桌，绰绰有余。8桌，我家这房子，建筑面积110，使用面积不到90，客厅餐厅一体，撑死了30多平。8桌怎么摆？叠起来吗？8桌在家里。”我声音拔高了，看向徐阳，他低着头，不敢与我对视。徐阳，这是怎么回事？
我们之前不是说好了吗？徐阳喉结滚动了一下，挤出一句：“妈妈也是好心，想让家里热闹点，亲戚们都通知了。不好在，好心。”我气得笑出来，指着那个名单：“徐阳，8桌人，不是8个，这是请客吃饭吗？这是要在我家开宴席，谁做饭，谁伺候，吃完谁收拾，垃圾往哪儿堆，厕所够用吗？油烟会不会触发消防警报？这些问题，你们想过吗？承诺，你怎么说话的？”婆婆啪地合上笔记本，脸拉下来：“大过年的，什么消防警报？晦气不晦气？怎么就叫伺候了？亲戚上门是看得起你们，是喜气。做饭怎么了？我掌勺，你打下手。小杨招呼客人，一家人齐上阵，有什么难的？你看你这副样子，还有点当媳妇的样吗？又是这套，永远用喜气、热闹，一家人来绑架，却绝口不提这喜气背后具体到每一根菜、每一个碗的艰辛。当媳妇的样，我迎着他的目光，寸步不让。妈，当媳妇的样，就是无条件接受您不打招呼安排的，超出承受能力的负担，就是活该在除夕夜累成狗，去成全您的面子和排场。去年10个人，我忍了，今年8桌，下次是不是要把您老厂子里所有人都请来？你强词夺理。婆婆被戳中痛处，脸涨红了。这是徐阳的家，我是他亲妈，我在我儿子家请亲戚吃顿饭，还要看你脸色了，反了你了，妈。徐阳终于出声，试图打圆场，却是对着我：“诺诺，你少说2句，妈年纪大了，就图个热闹喜庆，咱们做小辈的，理解一下。8桌是多了点，但妈有经验，咱们一起忙，咬咬牙就过去了。”啊，又是咬咬牙，每次都是我来咬，我的牙都快咬碎了。我看着眼前这对母子，一个蛮横霸道，一个懦弱糊涂，突然觉得无比荒谬，也无比疲惫。跟他们吵没有用，他们一个用辈分压，一个用孝道劝，道理永远站在他们那边。我的反对，我的劳累，我的生活空间被侵占，都不值一提。怒火在胸腔里沸腾，但这一次，我没有让它喷发出来，一种冰冷的、决绝的清醒，取而代之，吵不来我要的清静，只会让我在不孝、不懂事的罪名下，继续憋屈的干活。不，今年绝不。我慢慢敛去脸上的怒容，甚至极其缓慢地扯动嘴角，露出一个极其平淡，甚至带着点奇异空洞的微笑。行，我说，声音平静的自己都惊讶。妈说的对，是喜气，是热闹，8桌就8桌。婆婆和徐阳都愣住了，大概没想到我这么快服软。婆婆脸上露出胜利者的神色，徐阳则松了口气，带着点感激看着我。我就说嘛，诺诺还是懂事的。婆婆语气缓和了些，重新打开笔记本，来，这是菜单，我拟了个大概，明天开始，咱们就得抓紧采买了。鸡要土鸡，鱼要活的，肉要前腿。妈，我打断她，笑容不变，语气甚至更柔和了。采买的事儿，您和徐阳定就行。我年前加班太累，脑子嗡嗡的，怕记不清。反正您掌勺，您清楚需要什么。婆婆狐疑地看了我一眼，大概觉得我态度转变得有点怪，但也没多想，挥挥手，行，那你把家里收拾收拾，冰箱清空，这次东西多，得腾地方。好，我应得干脆，您放心。徐阳悄悄冲我使了个眼色，大概是感谢我的深明大义。我回他一个更淡的笑，转身进了卧室，关上门。我背靠着门板，深深吸了几口气，又缓缓吐出。客厅里传来婆婆和徐阳讨论菜单和采买清单的声音，热火朝天。我走到窗边，看着楼下小区里挂起的红灯笼，心里一片冰冷的清明。清空冰箱，好，我会好好清空的。接下来2天，腊月26、27，婆婆和徐阳开启了疯狂采购模式。
每天大包小包往家提，活鸡活鱼，整扇的排骨，成箱的水果饮料，堆积在本来就不算宽敞的玄关和厨房地上，腥气混杂着土腥气，弥漫在整个屋子里。婆婆指挥着徐阳，把一些耐放的蔬菜先堆在阳台，俨然把我家当成了临时仓库。我冷眼旁观，照常作息，甚至贴心的提醒妈，那虾是不是得先冻起来？天虽冷，放久了也不新鲜。婆婆忙得脚不沾地，的应着。腊月28，婆婆和徐阳要去更远的批发市场采购一批硬货。临出门，婆婆满头汗地嘱咐我：诺诺，今天一定得把冰箱彻底清干净了。我们下午回来，那些鲜肉海鲜的马上进冰箱，还有客厅的家具也得挪挪，想想怎么摆8张桌子。知道了，妈。我微笑点头，态度好的无可挑剔。你慢点，路上小心。门一关，屋里瞬间安静下来，只剩下冰柜低沉的运行声和满屋生鲜食材混合的复杂气味。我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。我走到那个双开门、500多升的大冰箱前，这里面有我精心准备的年货，给我爸妈买的进口车厘子、草莓、精品海鲜礼盒，给我自己囤的牛排、羊排，朋友送的昂贵火腿，各种高端零食、饮料，还有包好冻起来的饺子、汤圆，是我打算在春节假期好好享受，或者招待我自己的朋友用的。现在，他们要给婆婆那些成扇的猪肉、成盆的鱼块腾地方。我打开冰箱，冷藏室灯光冷白，照在那些包装精美的食物上。我没有犹豫，开始动手。我不是整理，我是搬运。车厘子、草莓装入带盖的精致保鲜盒，海鲜礼盒、牛排、羊排重新放入保温袋，仔细封好。给我爸妈的滋补品单独打包，各种饮料、零食、水果分门别类装进大纸箱。饺子、汤圆用专门的冷冻袋装好。很快，客厅中央仿佛凭空出现了一座小山，全是我们小家的年货，琳琅满目，价值不菲。而原本塞得满满的冰箱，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空了下去。冷藏室空了，冷冻室除了几个冰淇淋也空了，只剩下几瓶开了封的酱料、半盒鸡蛋，孤零零地留在里面，显得那个巨大的冰箱内部异常空旷，甚至有点凄凉。我拍了拍手，看着自己的杰作，心里没有任何不舍，只有一种近乎残忍的痛快。然后我拿出手机，打了个电话：爸，是我下午过去一趟，给你们送点年货。对，比较多。你跟妈把冰箱清一下层。没事，徐阳他妈今年打算大办，家里东西放不下了。我知道，见面说。接着，我又联系了熟悉的快递，预约了下午上门取件。有些不易保存又太多的，寄给我在外地的闺蜜。做完这些，我洗了手，给自己泡了杯红茶，坐在堆满年货的客厅里，随手拿起一本书，却一个字也看不进去。我在等。下午3点多，门口传来钥匙声和沉重的脚步声，还有婆婆略带喘息的抱怨：哎呦，可累死我了，这市场人多的。门开了，婆婆和徐阳拖着好几个巨大的塑料袋进来，里面是还在渗血的肉类和乱蹦的鱼。两人一眼就看到了客厅中央那座年货山，以及旁边敞开的空空如也的冰箱门，瞬间僵在原地。徐阳手里一条大鱼扑通掉在地上，徒劳地拍打着瓷砖。这怎么回事？婆婆眼睛瞪得溜圆，声音尖利起来，指着那堆年货，承诺：你搞什么名堂？我不是让你清冰箱吗？你怎么把东西都搬出来了？这放外面不就坏了吗？徐阳也反应过来，急道：诺诺，妈买的东西得赶紧放冰箱，这鱼都快死了，肉也不经放，你这不是捣乱吗？我慢条斯理地放下茶杯，站起身，
走到冰箱旁，手扶着敞开的冰箱门，脸上绽放出一个无可挑剔的，甚至带着点求表扬意味的笑容。妈，您看，我指着空空如也、冷气森森的冰箱内部，按照您的吩咐，冰箱我彻底清干净了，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，干干净净，一点不留。您买的这些鸡鸭鱼肉、海鲜鲜货，全都能放进去，保证不会串味，不会不够放。我顿了顿，笑容越发体贴，目光扫过地上那些还带着市场泥泞和腥气的塑料袋。为了给您这8桌大宴的食材腾地方，我把咱家之前备的年货，我爸妈给的，朋友送的，还有我自己买来准备过年吃用的，全都收拾出来了。喏，都在这儿。我指了指那座山。婆婆看着我的笑脸，又看看空冰箱，再看看那年货山，脸上的表情从愤怒变成困惑，又变成一种逐渐蔓延开来的不祥的预感。她嘴唇哆嗦着，收拾出来，然后呢？放哪儿？这么多，放哪儿？我语气轻快，走过去拿起那个装车厘子的保鲜盒。这些啊，我一会儿就给我爸妈送过去，他们那边冰箱空，正好这些海鲜、牛排，我约了快递，寄给我外地的朋友，他们一直想吃。这些零食饮料容易保存，我先放车上，慢慢处理，总不能浪费了。您说是不是？送走，寄走。婆婆的声音陡然拔高，破了音。你疯了吗？承诺，这都是过年要用的东西，亲戚来了，不得吃点水果零食，不得喝点饮料，你都弄走了，家里还有什么？就我买的这些生肉生鱼，家里还有什么？我微微偏头，故作疑惑。妈，您不是都安排好了吗？8桌宴席呢？鸡鸭鱼肉、山珍海味，蒸的、煮的、炖的、炸的，到时候摆满8张桌子，那得多丰盛！咱们自家人跟着吃席不就行了？肯定比这些零嘴管饱。至于饮料，我瞥了一眼他买回来的那种最大桶的廉价橙汁和可乐，您不是也买了吗？够喝了。你婆婆气得浑身发抖，手指着我，你了半天，突然转向徐阳，哭喊起来：小杨，你看看，你看看他这是存心的，他要把家搬空，他要让我下不来台。8桌亲戚明天就来了啊，现在可怎么办啊？徐阳也彻底慌了神，看着空荡荡的冰箱，看着满客厅搬出来的高档年货，再看看地上那一堆亟待处理的、腥气扑鼻的生鲜，最后看向我平静无波，甚至带着笑的脸。一种巨大的荒谬感和恐慌攫住了他。诺诺，你别闹了。他几乎是在哀求。妈年纪大了，经不起这么折腾。这么多亲戚，明天就来了，现在什么都没准备，难道让亲戚们来看笑话吗？快，把东西放回去，咱们一起想办法。我想办法。我脸上的笑容终于一点点冷了下去，像退潮后裸露出的冰冷礁石。徐阳，是我要请8桌亲戚的吗？是我承诺要操办8桌宴席的吗？是我在没经过你同意不，是没经过我们同意的情况下，就大包大揽，把这么个天大的麻烦扛回来的吗？我往前走了一步，逼近他，声音不高，却每个字都像冰珠子砸在地上。从妈拿出那个名单到现在，你们谁问过我一句诺诺，你行不行？诺诺，你累不累？你们想的只是热闹，是面子，是不能让妈下不来台。那我的台呢？谁考虑过我要不要下，能不能下？现在东西买回来了，烂摊子摆在这儿了，发现我一个人干不了了，想起我来了，觉得我该站出来收拾了，觉得我在闹了。我转身，从沙发上拿起我的外套和车钥匙，又拎起那个装车厘子的保鲜盒和打包好的海鲜礼盒。妈，我看着脸色惨白、摇摇欲坠的婆婆，语气恢复到最初的平静，甚至重新带上那点让人心底发寒的笑意。您看，您吩咐的我都做好了，冰箱清空了，地方腾出来了，食材你也买齐了，
菜单，你也拟好了。八桌的客人，你也请好了。我把钥匙在手里掂了掂。今年这顿丰盛的年夜饭，就辛苦您和徐阳母子俩齐心协力，好好操办了。您掌勺。他打下手。天作之合，我呢，就不在这儿添乱了。我笨，不会说话，手脚也慢，怕耽误您的大事，也怕伺候不好您的贵客。我走到门口，换上靴子，拉开门。冬日午后，清冷干燥的空气涌进来，带着自由的凛冽。婆婆像是终于反应过来我要做什么，发出一声凄厉的、崩溃般的尖叫，承诺：你赶走，你走了这饭谁做？你要逼死我啊！我不活了！她做事要往地上瘫，被徐阳死死拉住。徐阳赤红着眼睛对我吼：承诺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今天敢走出这个门，你试试！我停在门口，回头，最后看了他们一眼。婆婆涕泪横流，妆容花了一脸，早已没了半分总指挥的威风，只剩下撒泼打滚的狼狈。徐阳则满脸绝望和愤怒，像一头困兽。我弯起嘴角，给了他们最后一个清晰的、决绝的笑容。妈，您神通广大，能一个人拍板定下8桌宴席，想必也能一个人变出8桌酒菜。祝你们操办顺利，阖家欢乐。对了，我像是忽然想起，补充道：我爸妈叫我过去吃晚饭，这几天过年，我就在那边住了。你们忙，不用找我。说完，我干脆利落地转身，踏出门外。砰！厚重的防盗门在身后重重关上，将那瞬间爆发的、混合着哭嚎、咒骂和哀求的刺耳噪音彻底隔绝。世界霎时安静了，只有楼道窗外的风声和我手里年货袋子摩擦的细微声响。我抱着沉甸甸的盒子走向电梯，脚步从未有过的轻快，胸腔里那股淤积了多年的闷气，仿佛随着那一声门响，被彻底关在了身后，消散在冰冷的空气里。电梯镜面映出我的脸，没有眼泪，没有歇斯底里，只有一片如释重负的平静，和眼底深处重新亮起的属于我自己的光。想用年绑架我，用笑压垮我，用一家人绑架我奉献。对不起，今年的团圆饭，你们自己团圆吧。我的车厘子要拿去和我爸妈分享，我的假期要用来好好休息。至于那8桌无人操持的宴席，和那对终于要独自面对烂摊子的母子，那是我送给他们的最好的新年礼物。自己约的戏，含着泪也要唱完啊。